上，比如说我现在手是叉腰嘛，我要把它定在这个位置上，就是跟在一个物件上面。那我这边先定一个，我们刚才这个圈圈，预设值是空的，你按 W 跟 E 的话，定住移动跟旋转。那 W 的话就是移动啊，这是玛雅里面的它的 P 档，反正你就大概记一下，你也可以按这个按钮就好，这就可以看到这个显示嘛。那这个的话，这个主要是针对你在调整的时候比较方便，我比较不会针对这个去下 P， 看你的使用习惯。比如说我现在这个是没有的，我去移动这个肩膀那个手肘，是这个手会跟得到。那我现在这个是有的，我去移动这个是定住。就你调整就是看会比较方便。有时候我要调一个姿势，我这个是要定住，如果我这边要去调整的话，是不是下面会跟得动？所以我可以把这个地方稍微定住一下。那下面这边你就可以看到有一个 Reach T、Reach R， 那就是针对这个移动跟旋转去下 P。不过通常看你的习惯，我比较不会这里去下 P， 因为可能会有好几段，所以我会产生一个新的定位点去定住我的这个手臂。那比如说我现在看一下，这是找一下，比如说我定住它整只腿好了。那这边所有每个部位都可以定住，反正就是 W 跟 E，W 跟 E， 这是比较单纯的嘛。这边两个选起来 W E， 这是调整的时候比较方便。那我说的要把它定住是这样的我们这边右键在所有这个圈圈上面，右键都可以产生。那一个是 PV 点 ，PV 点就是中心点。那这个可能你们用不到，除非说今天有一个情况是，你那个我现在这个手掌贴地，我要这样起来的时候可能会用到。因为我中心点是从这边旋转比较方便，可是我手腕的中心点是在这，我这样变成我是要移动的方式嘛，那比如说我这边做一个这边右键那我这边产生一个 pivot， 刚才这个东西藏起来，这里的话就出现这个点点，那这个一定要把 Ctrl 打开看，这个点点是变成一个这个角的新的中心点。那我要怎么去移动这个中心点？一般我们这边的物件嘛，可能要把它切成 PV point， 这边我把它切到，比如说我现在新的轴向，我是要放到这个地方，我再把它切回来。所以我去旋转的话，用这里旋转嘛，这里作为中心。那你这边要注意我这边现在目前这个是这个 effector PV1。我现在右键，你注意看，这是勾选这个，然后我现在这个叉叉是蓝色的，我现在把它切为原本的 effector， 这是白色的，所以不一样。所以你在编辑的时候可能要，所以可能很多叉叉，有的叉叉有白的，有这些叉叉能命名吗？可以啊，比如说我现在要改名字嘛，我稍微取个名字，那也要找到你的那个 navigator， 就是你的管理员。你注意看这边是不是灰色的？我现在是选到它，所以是在整个场景，因为它是额外产生一个物件。这边这个 effector， 我现在确认一下，我现在是白，然后把它切回刚才那个，这应该是单独一个分类的。这个好，那这个的话就是这个 P， 我在右键直接改名字。好，那这边看不到嘛？好，那这个命名应该没什么问题的。我现在要把它秀出来，然后你这个点两下去找你的 property。好，这是刚才这个东西，这 TTT 嘛，你可以把它秀出来啊。这边有一个 marker setting， 这边有一个 show level， 把它秀出来。那这边是不是有一个这个？那你也可以去改这个的颜色，或者是说你要让它是怎么样的造型，那是可以去调整它的 size。就是这个中心点是还好，主要是对位点对位点就比较重要。反正这个是一样的做法，那这个的话就是这个中心点应该没有什么问题。那如果你要删掉的话，一样是从这边的 sync， 因为它额外产生一个单一物件，实际上是两个指令组一个是 Ctrl 加上一个物件，然后这个直接右键把它 delete 掉就可以了，它不见了。那所以这边右键是没有看到刚才的东西。好，那我现在把它的脚定住比如说我定膝盖好了，这边好，现在这膝盖在乱动。
好，那这里的话产生不是这个effector， 好，它产生之后一样我现在是把那个 Ctrl A 打开，就是把它控制器打开，这边是有个方块，好，同样我稍微把它 size 调整一下，好，就是在你的 Scene 底下这边可以看到，好，改个名字好了 ，Property， 好，调大一点。所以它定位点在这个地方。那这里的话，预设值这边是全部开起来的，100%。那这里有一个 T 跟 R 一样是移动跟旋转。那 T 关掉是左半边一半。你看这个地方，这个圈圈现在是灌一半。那我现在把 T 这样开满，是不是这样？那 R 的话就右边，这样顺时针逆，这不用特别死记啊。好，那我现在定住的话，这边是红色叉叉。红色叉叉就是你那个 effector， 就把它定死。那我现在这里去播放它，全身太多东西。这里我定一下。我现在当随时类吧。重新产生是吧？有时候这个还蛮讨厌，因为你如果切换不同 tag， 你可能这个定住，你到下一个 tag， 你会发现你原本调的动作是被定住，但是它没有下给，你可能把它关掉。等一下我再讲。好，这边是开的。全部都定住，末梢是还好。用手会这样。对，因为这边是那个刚好中间关节的地方，它会被牵制住了，只是没有那么明显。我牵制手，手的话就比较单纯。那这边手的话，一般可能你们都是手 ，effector 这边定住，然后这边这样它是定在这个地方。那这个是单一点定住了。那你要注意到它的，如果你要下 key 的话，这边下一个 key 哈。现在是100%。我们刚才前面有 full body， 还有那个 body part 嘛，那这个是针对单一属性，那就是这个 T 跟 R。那这里直接按键盘，比如说我现在在第80格这边下个 key， 好，黑，这边是灰色的，所以灰色是 selection， 所以我会建议你这边你把它切成 selection 会比较单纯，不然你这边可能很多 full body 或什么，你这边的 key 目前是比较大颗嘛，如果你之后很多，你可能看到很小很小的，你可能看不清楚。就看你的习惯。我这边再下一个，比如说我这边是不要定住，我把它这样拿掉，这样拿掉，下 key 下 key， 所以这边看颜色，这边被我拿掉，这边定住，然后我再把它删掉，找一个时间，这边定住，这边不要定住，拉长。所以前面定住，后面慢慢就没有定住，会让你动作。比如说你那个手贴下来，不过你那个 range 可能要稍微抓一下，因为如果你抓太短，可能会造成你那个上一个动作或下一个动作可能会跟太快，你的 timing 会变快。你这个下的时候可能稍微注意一下。那或者是说你这个只是定住了，那底下的 key 我把它砍掉。那如果说你只是单纯抖动，
好，那你这边注意一下，你现在这中心点就是以这个为主，那你也可以去移动它。比如说我现在那个原本手动很厉害，你给它用这个 effect， 那你之后就不要用这个去下 key 了，你就直接用这个去移动。比如说我现在这个去移动的话，这是跟着走，那你那个手的 key 就等于是现在是被它吃走了。那我一样对这个下 key， 比如说就可以把这样子画一画。就等于说你这个整个动作之后是被它吃走，你原来那个晃动就会不见，就等于是被它盖过去，这应该没什么问题，就是这个定住。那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定在身体上，就比如说我现在这个姿势，把这拿掉，这个弄起来。好，比如说以那个左手，现在左手都是要定在这个腰部。那这边的话一样会给它定住，但是这里的话我们会加一个 constraint 节点，constraint 就是一个约束，就额外一个节点，就是连接 A 跟 B 把它绑在一起的意思。那我们这个角色身上的部位是没有办法互绑的，所以我刚才这里我需要再做刚才一样的事情，我去产生 effect。那你要注意你这个 effect 的中心点，比如说我现在这里我是移动到这里，我去产生 effect。effect 就是在这个位置，因为这个地方 effect 实际上是额外一个物件把它绑住了，它是一个复合指令，所以你这边要注意你 effect 的位置。那如果说我只是单纯把它砍掉，这指令是不可逆的。比如说我起始位置在这边，你自己就先调好位置。比如说我这边的位置是要在这里，打开出来一下。不过它是以这个中心点为主。那比如说我是要在这个位置定住的位置。那我这边在这个时间点，在这个位置上，我去产生一个这个 effect。好，所以这边一样有这个，一样你自己可以去产那个 show label。那我现在这个就定在比如说这个位置上。那我这边的话就需要去找到我的 access browser。这个可能比较复杂一点，不过还好。这边有一些 template， 它的一些模组。那你这边直接去找到那个 constraint， 那这边直接用那个 parent child 就可以了。这边这个，那这里的话呢，直接丢进来，我丢在比如说它身上，放开，好，他会问你说你这个是要当做 constraint object 或者是 source。constraint object 是被控制的，那 source object 是主控。那我这个是要被控制的，我选择 constraint object。好，那所以这边你的 navigator 一样会跳出这个视窗，所以现在被控制的是这个手腕。那我主控制是要谁？就是这个嘛。好，那我现在选它。那在那个 motion builder 里面拖曳都是加上 alt alt。比如说我把某个东西丢，像你们之前 characterize 应该有做过嘛，只是 alt 丢过去嘛。那这边也是一样的，我这边按住 alt。好，那这里的话确认一下有没有选错。反正这边有选对就好了。我把它丢来这个地方，好，放开。所以这边是 heap 这个 effector。好，那现在还没有完哦，还没有打开。那如果我现在直接按 active 的话，会变成这样，被吃过去。所以这边不能够直接按 active， 因为我现在是要以它们的相对位置去做那个 constraint， 我把它拿掉，把它调回来。所以一按 active 就坏起。我只跟你讲不能按 active， 因为它会把移动。没有人说假设我们自己做的时候，我只是提醒你，就是因为那个反正就是移动跟旋转直接绝对值的方式 constraint。那你这边你就这样做啊。我现在以这个相对位置，我按 snap， 好，它就以目前这个相对位置去做那个 constraint。好，那所以这边一个主控一个被控嘛。那我现在这个去播放。
所以这个是定在这个位置，就随着那个身体定出。那你原本这个抖动就不会。OK， 反正是定出就是定地板嘛，还有定这个。那你这边可以产生很多的那个 effect， 比如说地板啊，你们那个定地板有2只手。我想一下，你之前定比较复杂啊。那个有一个是那个好像是膝盖，碰膝盖。